这样记单词绝对好记。来，同学们看啊，合成词 moon 叫月亮， light 叫光或者灯，是吧？那么 moonlight 叫做月光，很合理吧？ honey 叫蜂蜜，也是甜蜜的啊。那么 moon 是月亮，那么 honeymoon 称为蜜月，感受一下，有蜜的一个月啊，感受一下。好， moon 月亮， cake 蛋糕，是不是？那 moon cake 就是咱们的月饼了。 face 是脸， lift 有提升的意思，提起提升。那么 face lift 为什么有整容的意思呢？整容的根本性就是想提升，同学们啊，感受一下。 gold 金子， fish 鱼， gold fish 就是金鱼， fish 是鱼， net 是网， fish net 叫渔网。觉得好记的同学请打98。